你们真是平凡中之人，所立了不平凡的志业，唯有坚持意志，始终如一，才能代表你们忠于道，忠于老母。而此时的心智，今天从早到晚，宣武以静制动，让你们看看你们自己，你们能约束自己有几分。因为将来你们要步入社会，社会是一个大染缸，难道先我能时时显像在你们的身边吗？所以唯有你们自己的心来约束自己。所谓戒，戒行就是一种法律，一种戒律。佛堂的戒律乃是以有形的，而你们此时个个所立的皆是清净之志业，唯有自己约束自己。今天晨你们能照着志愿去做，而又能兼善于天下，这乃是你们的灵性。即使你们大家个个能所其志愿，洁身自爱，而行如青天白日一般，你们的品性而合乎你们所立的志愿，即使没办法说像你们的前贤们办出一番轰轰烈烈的事业出来，那你们也尽心，个人有个人的命，个人有个人的因缘，唯有所其本心，所其你们现在的志业，然后慢慢的随着因缘，在你们各处各个身旁随处度化有缘人。因为理想与现实是两并行的，而你们各个都是深入在红尘的每一个角落当中，红尘每一个角落当中，你们的四周围皆是在考验你们。那只是在于有形的方面，而你们此时坐在这边，挤不挤呢？但是你们四周围虽是那么距离那么小，那只要你们的心胸坦荡，犹如徜徉在天地之中。一天到下来到现在，你们的身心现状异象外面一般，此心的清爽毫无忧虑，又毫无有所惦念其他之事。只要你们能保持此时的心客，出去外面之时，你们的心能去转动一切的事物，你们不要被环境而左右，能转右环境即是如来，也就是个个皆是观音。若是不能转其环境而被环境所转，就会困扰你们的身心，使你们的身心有所挂碍。当然先我要要求你们此时个个皆达起圣贤菩萨之心境，不可能。因为只要你们带着肉体的存在，无爱无生无患无神，有肉体的存在难免就有情欲的困扰，那你们要如何来降服其心呢？必须要知道格物以自知，时时刻刻割除你们心物中的这一种心物，因为之处你们就是要去求理而才能尽现，求其事物的根本因由，其因缘的存在，
人将来世界上，佛是为一大因缘来到此世界上，为了生死两个字。你们知因缘，何尝不是？那要如何来洞彻你们自己的因缘？洞彻世间上一切的事物，事有终始，物有本末，其终究，那就要有智慧去明辨。要如何来产生此智慧呢？必须要有清净之心。一潭水清，是不是能映现一切事物？是。你们现在就是迈向此菩萨之境。你们既然立此志愿，是否要心口合一而达成此境呢？是。那就必须要培养此心境。要如何来培养？动时度人，静时修止。有事情去操办一切事情，没时的时候回光返照，让你们的身心能达至此时的平静，让你们的身心能豁然，犹如清水一般的明澈，映其夜光，事物无所不照，而能明辨事情的，这件事情为什么会临到你的身上？只要你们走到的事情碰到你们，就有其因，因为你们以往所造下其因，此时要来了其缘。你们虽是立了清净，但是不可能你们人人每天都坐在这边，数其位而行，而你们也是社会上中的一份子，入其社会为师讲，社会是一个大染缸，而你们在这个大染缸当中要能出污泥而不染，谈何容易。所以没有真正的智慧者，要超脱，要超出这一刹那间，也就是一个大关键。相信你们每个人，在你们还没入班之前，你们在每个人的岗位上，应该是有遇到不平凡的知音缘，让你们的心矛盾，心一矛盾，影响你们的身体。身心虽是一体，其性哪能光明？智慧不显出，哪能断其明辨一切是非？事情的本末因由呢？所以说，修道完全是修心，而且要让正法呢源远流长继续下去，让巩这个道场能巩固，就必须要有各个有清净之法身，才能让此正法源远的继续流传。而你们各个生系的都是什么代天宣法的使命，而且身系的众生未来扭转乾坤的这一种职责，因为你们都还年轻，国家的主人翁是一些年轻的少年，道场的主人翁能让这个正法源远流长，为乃什么呀？真正舍身办道，有大牺牲者，有无畏的精神，才能聚起而扛起此使命。你们个个都有此不平凡的理想，那就必须要脚踏实地去践行，这样子才让你们的
前途不会有所茫然，你们的心也好像说持着你们的方针、你们的理想去做。所以第一，必须要先握制你们自己的方针，确立你们自己所立的志愿，不能再犹豫。因为你们方针握准了，确立了我是真正要做什么职责，那当然你们会朝着你们的目标去做。若是在彷徨，你们的志愿到底以后未来的心智是什么？但是实行下来呢，配合你们的理想，然后因为理想不能达成，然后丧志。为何有这般心态呢？你们为救急，并不是你们能开放一大片，个人有个人的因缘，不能羡慕。只要你尽心去办，度多少？就你们守住这颗心智，其因缘成熟时，自然花熟蒂落。只要你们己力能力了，你们的德性培出来，德如日月，其光照宇宙。此光你照下来，难道众生会去掩蔽的说他要逃避这个光，他不让日光走到吗？对不 对？ 对，所以我也怕怎么样，德不修，不怕以后没道办。只要你们坚定了你们自己的志向，平时好好充实自己啊，不要老是有时候一天到晚怎么样怨天尤人。为什么大半不开度不到嘞？往往你们回光返照，想到自己，为什么你讲出来这句话，别人没办法吸收，没办法影响到别人的？你们就想想你们的前程，一句话，你们会奉如天子一般，其德的培养不一样。你们还能行，你们还可以造就，因为你们虽是人，但是你们已是半仙之体。人人要想天人合一，道法自然。天人合一，让你们的心能平静，显开你们的智慧，辨别一切的是非，而明辨事物的一切根本因由，了解你们自己的因缘存在，而你们所担的是什么职责？朝向你们所握准的方针，以及你们的理想与目标，既不成人也成人。所谓以言教所讲的随因生而消失，若是以你们的德教，其德的培养，人人赞扬，只要你们走过的痕迹犹如
春风沐浴。当然，在人生的旅途当中，不可能每个人都是那么平凡，更何况修道的路程呢？平坦走过了一条道路，若是在还没有修苦的时候，你们现在能这么安稳，是你们前人已经打下了基础。如果要让你们再去开创呢，事情的起头难，创业的起头难，事业盛业同是一般，但是没有经过这辛苦而流血汗泪所结成的果哪能甜呢？你们不要老是以为你们是女子是弱者，在你们的本性根本就不分男女，那只是这个形式外形而有分你们是坤的，你们的本性本来就不分，而你们本来就具足了，只是你们这颗心啊，你们是女子是弱者，凡事不能比，都将自己贬低了身价。其性如时空，时空当中如果我比一个瓶子，听懂就不用讲，一个瓶子跟一个杯子，瓶子代表钱，杯子代表坤，但是里面的空间跟外面的空间是我一样呢？是。既然是，可见你们的性本性当中跟佛乾坤何其差别。等到杯子打破了，瓶子打破，等到你们落体，此事四大假合的结成，四大假合的结成总有一天会坏，对不对？对。坏了又归之于虚空，哪有男女之别？所留下来的是什么？你们在这个杯子就是你们此时的形状，你们所树立的是什么？为何要间隔见前人格？也就是你们在世你们所雕塑的，你们是什么形状？世人给你们遗留的是什么形状？杯子是不是有好几十种？是。千百种？是。各种样花。瓶子是不是也是这样子？是。只是你们去雕塑成你们像什么样。所谓四贵五盘，圣贤仙佛凡夫圣人，这一切都是人所去雕塑的，难道弥勒佛就老是做这样子吗？济公活佛的法相老是这样子吗？不是。这是一世一世他所修的所雕塑的一种形象，这就是人家所修为的，他让他的这种所既然构成了既已成瓶子，让这个瓶子能雕塑成更高贵，是不是物以稀为贵？是。而你们此时现在那么多人，你们的志向，不管你们是当初所立这条业，或是你们的心智是为道而牺牲，或是勉强，或是种种因缘，既然所立的勉强而行之也好，或是你们心甘情愿，或是你们有高超的理想，不管你们以何什么因缘，只要你们让你们所雕塑的，你们要成其什么形状？我相信人人皆是想穿一件与众不同的衣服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就要靠你们下的功夫了。而道德的奥妙，难道只是在言谈之中这样子而已吗？不是。而你们是我去深入里面，真正道所包含
一以生二，二以生三，其中的奥妙呢？你们难道还有心思再想别的吗？因为你们只是入其室，入其门未入其室。虽是求道，名师指点只是一个门户而已。你们真是探求了多少？有这一点心思，值得你们去万首，值得你们去探讨千百世亿啊！佛并不是一世而修成的哦，他乃是累世所积下的因缘。虽然说你们常讲啊，既然一世不能成佛，那就了了而知了。一世当然不能成佛，但是在未成佛之前，必须要怎么广结善缘，存好心，做好事。佛并不是一世而修成，不错。但是你们是我有想想，你们在千百亿世所累积修成的，修下来而今世能得到，能站在法王座当为讲师，而能扶持三朝代天仙化，各个因缘皆是不简单，不能看清自己。当然在此幕后一着成就的扶助密勒成大道，师尊师母成大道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你们皆是开路先锋啊，你们的因缘皆是不平凡。你们常讲西天不留一佛子，离天不留一菩萨，所以你们有时候要自尊自重，珍惜你们自己的累世因缘，才能创办一番。你们的各个因缘皆是不平凡，而且大家又能聚集在此一堂，当初在离天你们也是这样子一嗡嗡下来，各个来自不同的角落，为何你们的心智能志同道合？你们左看看右瞧瞧，看看你们的四周围，皆要认识认识，才能携手同马是康庄。世界大同并不是一个人，也并不是一组，也并不是一个地方某单位所能结成的，乃是各个能同心协力。唯有化干科那就要让你们的心个个如怎么样赤子之心，而修道唯有笃以恒志，恒心信心以坚定的毅力来维持你们此时的花出来的这一种事业，按照你们的事业去迈向，不成佛也成仙。上天只取此刻一个心田，并不是你们所做出来的多少，所做出来只是以有形的，而是让你们所雕塑出来的是以何形象，是以何高尚的人格而流传在这个世界上。谈到这样子，道是不是在自身？是。是不是时时要战战兢兢？是。很忌讳别人的批评呢。别人讲一句话，所谓刮痕底下；别人讲一句话，指点你，需不需要回光返照？是。若是有改，若是没有，更能精进。不要掩饰自己的过错，自己的过错能让别人知道，那才是光荣的一件事情。因为你们的心很坦诚，修道唯有一颗坦诚之心，唯有一个诚挚
天地之间也唯有这一个臣子，何其宝贵！天行健，自强不息。天地的运行事实是否有时失误呢？没有。一年的春夏秋冬，而人们修道只要有一颗淳朴之心，一个诚心就够了，却不要老是六门在作祟。君王失主权，也就是你们的灵性不以你们的良知良能来主权一切，老是以六门所听的一句话，别人讲出一句话，或是你们的前贤讲出一句话，使一句话随着音声的消失，却老是搁在你们的心底，有没有？甚至三天三夜还抹杀不掉这一句话，这一句话只是一刹那间随起音声讲出来的人已不在心中，却是听的人怎么样？以为是宝。一个包袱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不晓得，小偷一见，哎，好奇心顺手牵羊拿回家当作宝，等过了一段时间自己打开里面看的是什么东西，获益。甚至有的人还去捡到人家的什么啊，什么都有，那就是靠个人的因缘，以其就是贪心。所以修道为什么叫你们要戒除贪嗔心？地狱三条根，身心的劳累，身体并不是永恒的。而你们此时既已知道借假修真，此肉体四大假合乃是短暂的，而你们皆知道世上万般皆是无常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你们认身认得不够深，不够透彻，因为你们在这个悟的当中还没有下很深的功夫，所以你们面临的事情的时候不能以真智慧去打开一切的因缘，去了如指掌说你们为什么遇到这件因缘而老是记在心中，而不能此心毫无挂碍，不管亲情友情爱情那困扰你们的身心，让你们的心没办法坦荡荡。为什么事情一连串一件事情你们既没办法摆隔摆平，然后后一件事情又什么接续而来，就让你们的心是什么如一个网团团转。为师现在在打一个比喻，世界上的红尘你们有没有看过蜘蛛网？有。蜘蛛网的结成是不是一片？是。蜘蛛网游的是世界上，只要一染上，就如你们常讲你们是海中的一粟，你们未见其那么渺小。我是给你们比喻，出那个苍蝇蚊子是不是也是世界上一个动物？是。那你们只是动物中的一个为首而已。你们如果仔细去观察世界上的万事万物，皆有它其道理的存在。所以一见悟自能悟透一切事。蜘蛛网游的世界上一个大鱼缸，如果一只苍蝇得下去能自己挣扎跑出来吗？蜘蛛网是不是会黏住？是。所以说你们虽是很大的因缘，而你们各个根基不平凡，一到这个世界上可惜呀、啊、要自己能有那一种独觉，自己觉悟不可能，所以必须要靠其因缘。只要你们拿了一只小棒子或是什么东西，只要给这个苍蝇稍微轻轻的一抚拿到旁边去，这只苍蝇一定会挣扎，
因为他有翅膀，他想要自由自在，是不是要翅膀能飞？是。但是虽然此时一离开这个蜘蛛网，是不是两个翅膀就能遨游自在的飞了？是。还不可能，因为还有染上怎么样蜘蛛网的那一种小小的蜘蛛梦。你们现在犹如你们的前贤前人，就是因缘此这个人拿着一个蜘蛛棒，一个木棍，哎，轻轻的给你们，只是稍微移开哦。你们身上还有染有什么红尘的色彩啊？就是你们此时你们所知道的一切，并不是你们生就带来的，乃是你们生下来受环境的熏染，也就是这蜘蛛网的熏染。它是不是要到旁边再挣扎？是。将两个翅膀所沾染的蜘蛛网啊，怎么样渐进？也就是要让你们能静静人心。那时候你们是不是心能坦荡荡遨游了？又能自由自在的翱翔。虽是翱翔，但是他在那边就是什么必须要什么在那边修炼呐。你们此时个个皆以寿命师一职等，虽然再沉而不染尘，但是心上还是有尘红尘上的一些色彩，此色彩不抹杀尽，永难自由。想不想自由？想。要不要抹杀尘上的色彩？要。那要就要下一番苦功，动时有事情能办到就继续办到，因为在办到的当中，这一种佛光自然的普照，也就是一种环境自然的熏染。如果你们各个有时候不管前人啊等团师调办事情偷懒，或是某因缘不去，此时的心态虽是已后悔，但是呢事已成事实，那一种心又是你们如果勉强去了，哎，只是那刹那间到佛堂，是不是心态的转变？是，就不一样。所以要你们常办道就是这样子，因为常办道，你们接近佛堂，让你们的道心能怎么常永固。看到别人的花心，你们会想到自己的惭愧，所以你们不能离开怎么样道场，也就是一个人不可能独居，而是群居在道场中相辅相成。而你们又有此这么好的因缘，有此道场修办道，这是累世积下来一大因缘。这么好的因缘，这么好的家庭，应该要时时感恩。了业，了其业，也就是恢复你们本来的那一颗心，而不染尘上的一些色彩，也就是要了其你们个人的因缘、个人的业力。所谓无债不转人，无业不转人，无德亦是不转人。而你们个个皆以清净之法身。你们难道还是弱者吗？所以你们要有怎么样坚韧的意志，不怕狂风雨季，环境的挫折只是在考验你们的信心，而在争取你们的智慧，这是真善言。谢谢吧。真这是在造就你们，成就于未来的佛与菩萨。你们现在的拜的只是过去他们所修成的过去佛，而你们个个皆是未来佛。你们要认定，即使今生在此肉体不能成就于佛，只要你们个个持此善念，在累世啊，未来皆能成就于佛，皆能成就于菩萨。
所以不能抹煞信心。真障也，环境二类，或是你们在修办道中所遇到的困难，这都是真障也。因为唯有办道才是经验，对不对？才能得到经验。哎，经验的累积就是什么心得，也就是你办道当中所得下来的心得。受名师一直得，毫无所得，唯有化众生才是得到，对不对？对。道在悟得，你们的心得有多少？也就是你们在你们这个宝中，这个宝藏之中挖了多少宝了？这个宝是无穷无尽，道亦是奥妙，没有边际。唯有你们真心的探讨，真诚的去探讨，时时反省自己，有过改，将你们自己不好的嗜好、不好的有所偏，所谓性从偏处克将去。要修心养性，必须要从怎么样偏处，就是你们的缺点上去改进，才能雕塑你们一个形象，一个健全的人格。个人的缺点，唯有谁能明白？自己。往往都是自己最能明白，可惜自己都会怎么样？去给他，好像是自己闭上眼睛，我没看到。能没看到吗？所以你们时时要拿一颗什么镜子？嗯？你们不是今天也有花忏悔镜吗？时时的照，唯有镜子才能照出你们自己的脸长得怎么样啊？要不然你们能看到自己的脸长怎么样吗？所以时时照镜也是让你们静下来，时时回光返照。人家圣贤真子无日三省无身，那你们一天晚下来工作回来太疲倦了，是否有自己想想你今天你的净德修业修了多少了吗？往往都会因环境来左右你们。人往往在净德修业当中都会忘记，三餐可不会忘记。肚子饿了是不是会吃饭？是。那是很明显的，你们知道肚子饿，可惜你们没有见到你们自己光明的本性，一天一天的昏暗下来。为什么说头上三尺有神明？其实那就是你们自己本性当中，你们本所一个有一个所思神，各个人人都有。你们自己的心境为什么我能看得一清二楚？很自然，你们存什么心，你们头上就发什么光。这是一种瞪眼，你们瞪瞪若是没有瞪眼会发亮吗？对。你们本性意识一样，这瞪瞪如果拿一个纸自己这样子盖起来，是不是就没有看到光了？是。但是光还是存在啊。是同样的，你们每天受环境受红尘的一切色彩给你们蒙住，你们还不晓得。但是蒙住的会呈现什么？暗淡。你们头上个个如佛，为什么仙佛头上都会画一个圆光呢？它为什么叫做圆通？你们个个头上都有哎。圆通。为什么圆就能通？
有所贴，你们就叫做偏，又是扁，又是方，对不对？是。你们个个人人皆有这光坨坨，圆灼灼。为什么会圆灼灼？所以你们虽然你们没能，你们常在讲，哎，菩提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都是口头禅呐、啊，照人家书本上讲啊。那未必你们真正由你们的智慧发出来。如果这句话真正由你们自己智慧发出来，就是你们亲身的体验。一杯甘甜以及色，都是由自己去品尝。你们现在常讲的都只是什么借别人的智慧当讲师拿来自己又怎么样，都没有经过你们的大脑里面去哦，只是记得随的怎么样，嘴巴随的音声又消失了，回去这个还是忘的，那并不是由你们自己心境上所培悟出来的，你们自己去体悟出来的。可见你们的心都未真正的深入。给我写内，都未真正的深入，都还在表皮当中，因为你们所讲的都还是怎么样，别人所经验的累积，别人所经验的累积就是他的人生过程。你们的人生过程难道就没有吗？有。如果你们自己都是当讲师的，你们也知道，只要你们讲起自己的经验，是不是很自自然然所表达出来的真情的流露？是。若是书本中讲的，是不是有点结结巴巴的？是。而且也未必是你自己，你自己还会觉得这句话，哎，到底矛盾？自己讲的，但是自己还是会矛盾。我只是要讲给别人听，讲给别人听没有用，修道是修自己哦。而且教学相长，你们在讲给别人听，等于在讲给自己听。而且有时候，智慧是在你们讲给别人听的时候，那一种无形的智慧自己身上来的。别人既然有所经验，是人生的旅程，人家人生的经验，各个人皆有人生，而且人生亦不能代替，你们皆有人生的经验，何尝你们不愿意挖出你们自己的真智慧，自己去品尝你们自己的人生，而去挖掘你们自己本来的那一种妙智慧呢？为什么要让你们自己的真智慧永远藏在这罐子里面？你们的这个瓶盖既已打开了，为什么不让你们的无私智、你们的良知良能像涌泉般的这样子喷出来呢？能真正了解到无私智吗？所以说，唯识今天所讲的皆是白话，而且皆是你们切身的问题，值得你们回去好好的晚上好好的去探索，好好的去探讨，好好的去参悟参悟的。你们再也没有心思去想什么了。一个人只要专精一件事情，还有其他所谓专精一件事情，能怎么样？能吃饭？就是的。还有心思在闹别的地方吗？没有。所以说，这也是静，动中而取静。所谓觉者，无私智就是真正的良师，你们的这一种妙智慧。那个觉者，觉悟的觉。觉悟的觉。觉者。这个觉者普通字叫做什么？睡觉的觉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人家说睡觉也是静啊。对呀、啊，不对啊。睡觉只是昏沉的一种静哦。哎，就像你们有人去学禅坐，
哎，一坐下来什么都不想，那也是睡觉的一种哦。哎，只是枯手、哦。你们睡觉，你们身体在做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啊，为什么睡觉啊又叫做劫呢？为什么真正的佛成就于大劫者，正等正劫，正知呢？正等正劫正知。正等正劫正知。因为你们个个既已要舍掉世界上一切尘恼，你们就唯有往本性去探讨。所以为师今天所讲的，你们自己慢慢的去万舍，慢慢的去探讨，慢慢的去参悟。正知，这也就是让你们的心有所主，而你们了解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切切实实的去参悟到。正等正觉，他的这一种思想上的觉悟，为什么叫做开悟者？你们有的人得到，但是未真正的开悟者。开一个门，里面有个锁，对不对？对。要如何将这个锁，这个锁也就是关键，也就是事情的。打结，要解开这个结，必须要谁？还是系铃人，对不对？这个结是谁打的？还是要谁来打开？这个关键都是由你们自己要去打开。为什么会让环境一直挫折，然后崎岖坎坷，别人的诽谤，这都是真上缘，就是让你们增加智慧，不经一事不长一智。由这个半道累积当中事情的经过，以后你们要处理同样一件事情，是不是就轻而易举了？是。而这个接着睡觉，这只是在什么一个观念间，接着就是真正人家能参悟到事情的究竟，所谓能活能达到究竟的那一把。事情的究竟就是一个关键，睡觉也是静，真正觉者人家也是静，他同样一个字也念作觉，也念作叫。你们是否有去体悟到你们睡觉你们的本灵跑去哪边呢？是不是还是一个谜题？是。所以很多很多事情都是一个谜题呀、人生走完还是一个大问号。这个问号你们为什么不去研究？为什么不去探讨？真有真有趣味的哦。姐，就让你们写正的啦，那个究竟。对。对。没有那个结给我写正的，结上面结写正的，正的，由上由下面拉上去，由下面拉上去，还有写学习的学，学习的学字写在边上，写在开写写字的边上就可以。学习的学，写旁边就好，哎，对，学校的学，写诗的边上不要擦，诗的边上写个学字，写正牌，写大一点，好，上。为什么一般到叔叔或是这样都是学子学子呢？你们所要学的是要学什么？啊？学什么？就是你们不懂的啊，对不对？就是不懂才要学嘛，懂了就不用学了啊。啊，为什么不懂呢？你们你看这个学字里面还有一个子，
小孩子你们也叫做子，对不对？种子也叫做子，就是那个什么最微小最隐秘的地方啊。一个种子，你们看到一个果实的种子，或是看到一颗绿豆，你们是否有去想到这绿豆的缘由？有没有？真正要学到的人，见到一事一物，就要知道它的本末因由啊！这样子，你们才能知道你们睡前以及合眼睁眼到底是谁啊。不要只带着这个肉体，每天怎么样？活人拖着死尸走。活人拖着死尸走，还在为这个死尸而愁烦恼。一颗种子，我们现在来讲讲。都没有种子。种子啊，那连那个莲部，莲部里面有种子。好吧，先把外皮先吃掉吧。好，这吃呗，吃点吃外皮啊。还有皮剥掉吃肉留籽。学道啊，是所谓道，道我们常讲道是贯通万事万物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要学什么都要看，什么都要学啊。这个种子对不对？对。那你们是不是有常吃道？但是你一拿种子就是丢掉。对。所以你们都是什么忘本的题目？不会吃皮，不会吃种子。这个一颗种子你们全都是会丢掉，你们是否有看到这个种子？有。种子所谓有情来下种，因地果还生，无情亦无种。只要有土的地方栽下去，总有一天它会怎么样发芽。所以你们不要怕，你们的道怎么样开不成啊，开荒怎么样人没有，开了什么？没信心。只要你们肯下种，总有一天会发芽。有信心吗？有。哎，再来了。种子，不管内外都是合一的，总有一天会发芽。修道是不是一本万利？是。你们可想而知，这颗种子将来要结成多少？你们对于你们的未来将来怎么样，还是一个问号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唯有怎么样，不问耕耘，你们只想收获不想耕种啊？世界上没有不劳而获的啊，所以你们往往你们以前所想的是不是太多了？是。这颗种子只要你们有信心，只要有土的地方，是不是都有烟火子？是。每个角落都有烟火子。同样这颗种子只要有土的地方栽下去，就是会生啊。你们可不要怎么样，不是其因缘啊，随便这边乱丢，这边可不会长出种子哦。因为它没有土，花芽只要你们细心的去照顾，
然后有杂草，要不要铲除？要。所以你们心中的杂草，需不需铲除？要专心一念，怎样？只要顾这一颗种子就好了。你们有没有看过《封神演义》？有。当初这个姜子牙到山上看书写影，学了40年，只看什么？老师只叫他去看一棵树，有没有？有。一棵树大学问啊，在这边呢、啊。一棵树，如果杂草丛生，这一棵树会什么？嗯生啊？会不会大？不会。还要顾他的什么根深叶茂？是不是要施肥啊？是。根如果不深，狂风一来怎么、会倒了？还要怕什么？还要怕蛀啊？有没有蛀虫？甚至一个大颗的中间蛀虫，再怎么风这么轻轻的扫过，一棵大树还是倒下去。还要怕当要结果的时候啊，台风来，因为将要将成，你们发觉3、4月、5、6月，水果将要收成的时候，通通什么台风，是不是很多？是，都是有险怎么样？有惊无险。嘿，这颗种水果长得蛮大，哇，只差1毫米，为什么？掉下来了，因为被这个台风风雨这么稍微的淋洒一下，掉落下来了。一掉落下来，想吃嘛，涩涩的，我相信你们都不愿意吃涩的水果。不想吃嘛，看得又那么大，我有什么可惜？就像有的进道10几年、20几年，有没有退道的？有，你们就为他怎么样？一生可惜。当然，他以前所办的也不会抹杀掉，还是会抱在这个福当中。而你们现在所修的不一样哦，是福慧双修啊。福慧。以前的人到深山里面修的是什么？修慧。而你们现在是福慧双修，怪不得困难重重。你们也还有人常抱怨，如果到深山里面去修，不见不可以耶，更好修。如果我到山上去的话，哦，我一定修得很好。请问你那边不晓得有几个同修？没有，只有我一个。你一个要跟谁发脾气？要跟谁怄气？要跟谁怎么样？大眼瞪小眼，是不是因为有同道者而在这世界上互相什么切磋琢磨，才会光，才会亮？所以不要怕增上缘呐，不要怕事情有困难来，或是怕到不如意的事情，怕不怕？不怕，都是在造就啊。知道真善也是在造就你们。那人唯有在困境的时候，才会让你们的信心提出，而且让你们的智慧大开。也就是你们办道所得的经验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唯有功德才能消冤愆啊。
这都是什么一贯作风啊，一贯作业。你们现在不是工业社会常讲一贯作业吗？是，这都是一贯的。那要修壶很简单，一般人不是到庙里擦擦桌子，然后有钱失钱，他们所求的都只是在怎么样无当中啊。你们求会，你们怎么全身的奉献，舍身为众生啊。如果你们到时候落的只是一个福字，那怎样只是事倍功半。而此时刚好成就之因缘，你们坤道在谈来，唯有这样子才让你们此时能在这边听以什么华语的滋润。若是各个有家庭，能在这里吗？这也是真赞言哦。福慧双修，一方面又要普度众生，一方面又要修己。若是让你们人人都修得很好再来普度众生的话，太慢了啦。就是唯有让你们在办的当中也去碰壁，得到一个经验。因为碰壁了你们会回头，会，因为总不会枪毙你们一直走。但是回头可不要怎么样，碰得太大了，一反回头的时候，有没有又往这边又碰？为什么？哈、啊，修道很苦啊！因为修久了，难免你们没办法事来则应，事去则见，而不管以前的种种的累积下来，成为什么怨语？成为什么？这个环境待久了，有一种厌烦。就想什么跳入于红尘之中，嘿，不错，新鲜，刚开始，什么就是这样，这边碰壁了，太跑得太快，那边又碰壁了，到时候还是要再回头，但是回头已是怎么样？对呀、啊，若是早一点回头，有的还好，哎，有的一失人生就是万劫难。所以你们再怎么样还是要咬紧牙根，真善言，唯有经一事长一智，唯有在行功立德当中消一次冤切，让你们的本性重返其光明，智慧自然磊落实出，福慧双修。因为修道当中会改变气质啊，修道当中气质一改，你们的面相一改，命运就是一改。还要你们好多人哦，到处算命，我是我有求道，有修道命，有清修命，还要想到未来，命在哪里？我们来谈谈你们的前人呐、啊。早初他来台湾的时候，还是像你们这样子。难道他有想说他今日当前人，有你们这么一大把的这个歌这个种子的收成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今日是不是也是福慧双修？是。以一个人的智慧能办出这一片，这不是人的力量哦。道法自然，天人合一下来，福慧双修。所谓天人合一，你们带着肉体，对不对？对。都还是人，但是你们的智慧已经能合天，什么？所谓能合天，合其天德、啊。唯有修道才有可能啊，又是一本万利啊。算盘小算嘞。工业社会，大家都是取其利。哎，世界上万般万条路，唯有修道这一条路怎么样？但是总比一般的人怎么样？这个收获比较晚啊，所看的没有那么明显。
没有今天做工200块那么快。但是人无远见，必有近忧啊！只要你们各个现在心目中这颗种子，只要有土的地方，随时都可以播种。个人的造化、机运不一样，也莫羡慕。只要你们能知足常乐。拭命以待，等到你们一切孽缘了尽，好的因缘自然结成，结的果实并不是每一个都是好的啊。而你们各个有的人又生带的怎么，又有孽缘，因缘有好的因缘、坏的因缘啊。在未成佛之前要多结因缘，但是你们也要选择啊。好的因缘可以结，内缘可不要结呀、啊。结了，到时候这个包袱背不动，背不动没关系呐。这人类道怎么样？九贤七祖啊。所以你们对于未来，不管好坏，皆是真善缘。而且对你们各个心目中的种子要有信心。修道，福慧双修，在你们修的几年当中，面向改变，而且你们的这一种观念改变。因为你们此时各个观念都不一样了，既改变你们的命运了。一个人的人生观就是他的观念，要改变其观念，父母有办法吗？没有。父母能伸其身，未知其心。唯有宗教的力量才能改变一个人的观念。改变一个观念等于就是改变一个人的命运。虽然你们的命生下来细挑了住厚厚，能改变其运，念自然而改。啊，运在哪边？就是在你们的观念，未甲唔灵。那个很简单，道法自然，要修多甲唔修多。对道有信心没信心，什么事都是相对论的。什么事都是相对论。但是相对论当中，只要你偏着一边走，也不是，这边也不是，要求的是中庸之道。出世法不离世间法门，世间法门你做善做了很多铺桥造路，但是如果不求名师利子等，这是出世法，只落到最后一个福字。能你们有机会能行功，多行功消烟解内，自然会一增加，福自然也增加了。啊，福一增加，自然你们累世的这一种烟圈又能消尽，得其福，命运自然而改，就不会那么乖舛。啊，你们的身心亦能清心寡欲。不是没有的啊，有的人也是想立，有的人也是想修，偏偏他的心就不能清心寡欲，因为四周围环境，那环境都是什么累世的六亲冤亲啊，一句话阻挡你。如果没办法认定是真善缘，这一种一句话，就会影响你的心思了。就如你们现在都这个红尘犹如苦海，对不对？你们个个都如驾着一艘船，如果这个船身不大稳的话，风一吹，水又一来，就摇晃一下。再风又大一点的时候，又摇晃一下。如果双方面的风一起呢，
哇，那摇大左右摇摆，左右一摇摆，当然在这个挣扎的当中，也就是你们要更上一层楼的当中，所以人不怕有困难，只怕这个困难的关节关键你们没办法去掌握而已，所以往往都叫你们要怎么样，博而反耶，行万里路胜读万卷书，但是万卷书当中就是人家前人的累积经验，多看也不错，但是你们自己心中的主宰怎么样，要握得准，你们在社会上走看多了都没关系，你们只要心目中有主，那些也都是真善言，博而反耶，只要你们知道你们知止的地方，就如一只鸟，它知道它的巢在哪边，对不对？对。它白天它到处去飞，难道会怕说掉了而不知道回家，还是回来这个巢被人家占去吗？你们常讲佛堂在自身当中，对不对？对。自身的佛堂是否清净呢？自身的佛堂是否有整齐呢？这都是值得你们去探讨，值得你们去参悟，值得你们去用心呐、啊！啊，这些心思都用在这边，哇，不得了！三年后，个个皆有所证呐、啊，所谓有所得，道在悟得。啊，在悟得就是一个大觉者了嘛。所以以后你们是不是处处都有道？是。处处都是讲道的材料。是。不管你们一饭一食，你们的一举一动都是道。讲来讲去，为师也是一个真善言。因为怎么样，修道是不是个人的事？生死是不是个人要了？是。为师能替你们做活吗？不能。路还是自己要走，你们个个皆是人，就为了生存，就是有个人生，人生的过程也就是你们人生的经验，也就是你们以后所要雕塑出来的一个怎么样榜样，这个榜样，这个形状，这个本模，你们现在心里是否有主呢？这就是确立你们的方针与目标了。那为师今日的真善言也到此了。一。好好过自己，不要看清自己。所讲的也是随着音声而消失，但愿不要音声虽是消失，其意义，但愿能永明徒儿的心。好了。想想也不晓得要再讲什么，你们此时个个的心里都是心花怒放，心里很开阔，但是心里很开阔不能断你们的菩提的种子。所谓学而不思则罔，思而不学则殆，永远记住，世界上永远学不了，学问永远无止境，而道的奥妙永远无限。我们现在跟老师送假，先到，先到，先生都在啊，好，先到。
先到那个三鞠躬，五鞠躬，一躬，再躬，三躬，四躬，五鞠躬，谢谢老师。